Hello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小慧讲王者荣耀。今天我们带来孙悟空来进行一场精彩的排位赛。来看一下我们这队阵容有孙悟空、孙尚香、黄忠、小乔、蔡文姬。敌方阵容有花木兰、夏侯惇、干将莫邪、露娜、鲁班七号啊。本局我是拿到超神 MVP 啊。我们在讲解排位赛的同时呢，也推荐我的出装和我的玩法啊。那大家如果觉得我的方法适合您用啊，那您就用一下啊。如果您觉得我的方法啊不够好，欢迎来到王者荣耀，那您就当听着玩啊。请做好准备，全军出击。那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视频下方订阅柳俊们的节目啊。首先比赛刚开始的时候，两个射手和我猴子在打野，然后我一看，耶，我们家没打野的呀，我们家两个射手，一个法师，一个辅助，是坑我们吗？坑人的阵容啊，真的啊。但是我们猴子啊，一个顶两啊，你看他们打红 buff 啊，你说两个射手打红 buff， 结果红 buff 还没耗血，你说你俩在干嘛是吧？好，我动手打了才打掉这个红 buff， 我搞不明白他们俩为什么不打红 buff。也许他们是因为爱护野生动物吧啊。是一个有爱心的人啊，各位小伙伴要学习他们，要有一种有爱心的精神啊。那跟大家开个玩笑啊，那我们继续打野啊，在下野区打完之后到上野区去打。那咱们带的什么装备啊？咱们带的闪现啊，大家看我们家一个斩杀都没有。敌方夏侯惇带斩杀啊，基本上都带闪现啊。你看，你看我们这个队伍里啊，基本上都带闪现啊。敌方三个带闪现的啊，我们家四个带闪现的啊。那我觉得有些英雄是必须要带斩杀的，你知道哪些英雄必须要带斩杀吗？不知火舞啊，不知火舞虽然有一个高杀伤力啊，但是他也有把人家打成残血杀不了他的这种情况。那我们带一个斩杀是不是解决这个问题呢？肉盾啊，肉盾带斩杀啊。亚瑟的话你可以不带啊，因为亚瑟的话这个杀伤值比较高啊，跳斩啊还可以收割，不过我们亚瑟尽量要带斩杀啊，特别其他肉的话更要带斩杀了，像芈月一类的啊。还有项羽啊，这些肉盾都要带斩杀啊，夏侯惇啊。为什么我猴子带惩戒呢？那我觉得带惩戒也是可以的。大家说猴子杀伤值高不高？如果猴子碰到一个残血的敌人啊，没有斩杀，光是用技能能不能把他杀掉？完全可以啊，我们用一技能啊可以跑过去拍死他，用二技能可以跑过去拍死他啊，很简单啊。所以我们猴子可以带这个闪现啊，带闪现的目的呢是让我们猴子跑得更快更灵活啊，灵活的猴子啊，我们要做灵活的小猴子啊。我们猴子又称猴山棒，重置后的猴子更强悍了啊，依然延续了猴山棒这个特点啊，但是它有一个护盾技能啊，还有一个高杀伤力的技能啊，就是山技能高杀伤力啊。孙尚香到敌方野区来打野了，那我来也来凑凑热闹呗啊，咱们是干来凑凑热闹。
好，我们拍。我们打河道蜥蜴啊，这露娜是不是想打住这个暴君啊，拿过去帮忙。我过去帮他的忙他就死了啊。大家看我们是不是借助干将莫邪啊，干将莫邪这个技能啊，触发了我们一技能的被动啊，产生一个护盾是吧，一技能被动是不是产护盾啊，这非常重要啊。大家看我们借助花木兰，你看花木兰能耗我们多少血呢啊。精彩部分马上开始啊，我们去打这个夏侯惇啊，夏侯惇一个打我们这么多啊，他们家露娜还不上啊。花木兰厉害的嘛，哦，你看露娜和花木兰是不是把我们后方基本上都打没了，露娜和花木兰把我们家后方是不是打没了，然后我一敲二，大家看到没有，我一敲二啊，一个打两个双杀啊， double kill， 精不精彩啊，非常精彩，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视频下方订阅按钮订阅我们的节目啊，待会还有更精彩的，大家看马上还有更精彩的。我们打暴君啊，大家看啊，我们这个阵容是不好的啊，我们阵容真的不好啊。你看我们家有肉嘛啊，两个射手，你说我这个段位两个射手，不被人家骂死啊。很强悍吧我们孙悟空，孙悟空重做之后确实非常厉害啊，无论是排位赛啊还是什么联赛啊，都是非常厉害的一个角色。现在我们还是处于比较优势的地位啊，虽然我们家阵容不是很好啊，还是处于一个优势的地位啊，有些时候还是要靠技术的，技术第一啊，阵容第二啊。好，拍史露娜，哇，这里非常惨啊，他们五个人都在这里，大家发现没有啊，我们没有打好，死了一次啊，不过本局我就死了这一次啊。我们看一下我们的人头数，我们超神之后死的，超神之后死的。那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视频下方订阅按钮订阅我们的节目啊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加入我们的群，我们的群号4684-38733，和我们一起开黑板啊，谢谢大家。大家看我们杀伤值多高，2400啊，11级就这么高的一个杀伤值。我们
们孙悟空啊，可以很轻松的去拍死一个脆皮啊。夏侯惇啊，虽然感觉蛮厉害的，但是他也不算什么强悍的肉啊，也不是现在也不热门的肉了啊。热门的肉像程咬金、亚瑟一类的比较热门啊。就是物理输出类啊，我们孙悟空是不是非常强势啊？看一举能不能摧毁敌方水晶呢啊！小乔既然金塔，我们击杀掉他。大家看精彩的部分马上过来了，我们的血是不是不多？露娜是不是满血的一个状态啊？我们护盾马上消失了，消失之后反杀。一套连招啊，露娜马上就挂了啊。那我看这个干将莫邪来了，然后我们就撤，差点被干将莫邪给解决掉，幸好拉开了一段距离啊，是吧？精彩吧，极限反杀啊。其实孙悟空啊，有这个一技能之后，他有点克这些法术类刺客了，因为这些刺客啊，或者说刺客型法师啊，他是光是用技能的，就是靠技能吃饭的啊。那正好中了我们孙悟空的下怀啊。正中我们孙悟空的下怀啊！好，游戏结束，很感谢大家收看啊！那我们推荐我们的出装，如果孙悟空打野出个小打野刀，然后出无尽战刃啊，然后出隐忍之烛啊，然后出终身之力破甲弓啊，吸血刀破军。那非常感谢大家收看啊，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视频下方订阅柳剧门的节目，我们下期再会，谢谢大家。